观众朋友你好，我是吴国正，本人欢迎收看今日新历4月16公视台语台的报新闻。咱先来关心台湾今日无亲增加武汉肺炎的患者，维持395件病例。世界卫生组织讲和咱有密切交流，蔡总统出面反驳。行政院纾困特别条例修正案内底有加编1500亿，其中包含发现金予300万的上届欠用的民众。因为美国川普总统宣布赞助世界卫生组织 WHO 的钱额暂时要冻点 ，WHO 嘛讲望别国都要伸出援手。观众朋友，人讲艰苦头看换尾，咱来关心好消息，是今仔日台湾嘛无去新增加武汉肺炎的患者，到今同款保持395件病例，尤其其中有155个患者已经解除隔离，复原出院了。咱来听陈时中指挥官上届新的说明。确诊案例仍然维持395例。换句话说，今天还是零确诊了没有境外也没有本土的案例。国际上整体来讲，康复率大概这个确诊的病人里面变好的大概24.5%。那台湾刚才跟大家报告是155例的解隔离，所以我们的康复的情况是39.2%。所以在台湾，我们不管是确诊的病例或死亡的案件，或是我们康复的情况都是在整个在国际上里面我们做的算是相当的好，但仍然不能掉以轻心。因为社会加减拢有人咧议论讲，政府若真是要改善各行各业的困境，那唔直接发现金呢？早起蔡总统本身也亲身说明讲，现金是援助遐真实当咧欠用的对象。若全面性要带动经济振作，是要用酷碰犹太券来鼓励消费。另外，世界卫生组织 WHO 咧讲，和咱拢有密切的交流。蔡英文总统也回回讲，那这战是无赢。受到疫情的影响，真侪产业拢减班。劳动部推出安心充电搁再出发的计划，互员工伫咧这段时间会当进修。总统蔡英文是插饭店的业者调整的营运模式。面对最近纾困振兴的计划，敢是要发放现金，引起争论。蔡总统特别话话，纾困甲振兴的方法无同，鼓励消费上好使用酷碰券，政府袂无分对象黑白赢钱。现在发现很多人，包括国民党，常常把这个纾困期跟振兴经济期所用的政策手段搞混了哈。那我们的发放呢，不是一种不分对象的大撒币，也就是说，政府必须要注意到我们的财政能量，我们也必须要把这些资源放在最需要的人的身上。那最近 WHO 真侪届引发争议，台湾民间一组刊登广告，呼吁袂当排除台湾。不过 WHO 回应，甲台湾有密切的交流。蔡总统是反驳讲，台湾想要参与 WHO 的会议，不过有7成的时阵拢互拒绝，台湾根本都不是完整的参与。其实它的13点说明，也说明了一件事情，就是台湾的参与并不完整。我们应该要得到的是一个完整的参与权。我们能够双向的跟 WHO 有一个互动。除了搁一届呼吁 WHO 爱完整接纳台湾，蔡总统嘛感谢真侪国家替台湾讲话，即卖台湾防疫的表现嘛，互人肯定。不过国际援助同一个时间发行改名的问题嘛引起讨论。蔡总统认为这个问题核心伫咧辨识度，嘛认同苏贞昌的看法，希望伫飞龙机顶会当强化台湾的辨识度。记者综合报道。武汉肺炎影响到经济实在惨淡。那蔡总统已经有说明，行政院这边早起也解说讲，迄部要替民间消掏困难的特别条例，即摆的修正案内底已经都加编1500亿的预算，其中就包含直接发现金予300万名全年上届欠用的对象。这款直接拨落去民众落地仔内底的救命钱，计共是有1000过35亿外。强调一次，我们是有发现金。总计就像院长在财室所说的，超过1000亿，包括补助营业额衰退50%以上或无法持续营运的艺文类的员工的薪资或该事业的营运资金，包括这些艺文事业甚至自然人，他的营运受到冲击的人员薪资、人才培育的计划所需要的资金。还有补贴计程车、游览车客运业以及小客车租赁业的驾驶人等等。行政院表示讲，像较弱势的老大人、幼囡仔，甲遐身体有较不便的人士，逐月日拢有加发1500块的津贴，因为现金补贴的对症落药，
袂讲无分好野善，人人有。行政院嘛望讲各党各派立委都要支持，赶紧通过这部特别条例修正案。另外，经济部是表示讲，目前开放予社会证人咧卡内探问振兴甲纾困的政策，这支专线电话1988，一日中间就接到将近3500通，其中要问贷款甲薪水，各有经营费用补助的项目，就超过65%。不过卡袂入来嘛真侪。经济部讲会紧增加听电话服务人员。来看国民党这边，当是批评行政院所设计替民间消掏困难的方案申请复杂，甚至有的是惊看有食无到的。早起国民党立法院的党团就调集22县市的议会同齐出面主张讲，设条件落去分，普遍得手面趁食的百姓现金都要逐户分甲够。是讲行政院苏贞昌院长嘛伫 Facebook 发表文章讲，现金补助就照步来，上界困难遐弱势劳工会惊大声。纾困发现金，防疫要口罩。行政院对家纾困预算1500亿，甲特别预算修正案，朝野针对敢要发现金，毋但是无共识，也阁吵吵闹闹。国民党规期的总动员，昨日发动22县市议会党团开记者会，带动作呼吁纾困直接发现金，互民众上紧的救急帮助向中央施压。我们来讨论怎么发，怎么排付。让所有需要得到政府纾困的人民都能够得到。在你的所得税的税率在30%以下，每一户可以得到6000到2万块的现金。国民党质疑行政院提供的贷款也是补助，申请的底函太过复杂，当局疫情累落来，才发库碰管，佫较是袂付。国民党也佫邀请夜市相关代表出面澄清。有业者质疑库碰管透过电子支付，类似咧设底函，其实无法度互摊商业者直接的受益。我们现在的商圈生意非常的萧条，像我晚上在做的话，大概3-5个客人就已经没有人了。推动这个库份券是非常的不恰当，为什么呢？因为它现在所有的硬体设施都完全没有落实。国民党团也批评地方补助预算不足，防疫期间地方服务人员工作吃力，呼吁应该让地方警消环保人员加急顶贴。行政院长苏贞昌15日面册强调，纾困有先后顺序，对于受影响的弱势劳工，每个月会当领上悬2万的补助。强调等疫情落落来，会阁发各种的消费拍折券，刺激经济。记者综合报道。咱搁来讲，目前各地方大小间的医生馆，中央毋但有分翠安，也有另外一间诊所穿3领隔离衫，要互医护人员运用。不过台南市当时有医师出来咧讲，因接到的隔离衫料芯真薄，品质敢有通好？台南市卫生局是回答讲，每一国所生产的隔离衫可能有前差，不过确实拢有下国家检验的标准，才会分落去到正人的手底。病院门口的医护人员是无用刺擦，全部拢有穿隔离衫。这挂隔离衫原本应该是医护人员的保命符，不过所有医生质疑讲，最近这批隔离衫的材质真薄，嘛真烂，要穿到尾烫拢惊揪破，而且后壁佫有必须，佫发现讲那就是中国制造的，嘛互医护人员产生安全的疑虑。担心哦，会啊，因为包覆性没有好，就前面都还好啊，就是后面啊，在穿的时候就是很。感觉容易破掉这样子。这挂隔离衫有淡薄仔先超商伫卖轻便护腕，不过有医护人员表示，较早的顺唔是有问题，是方便向头前扭，就会当裂开来甲伊脱掉的设计。所以他在这样穿的时候，在一个后面比较宽松的一个这样子的一个设计理念去穿起来的时候，甚至直接把它扯断，甚至直接这样下来把它卷起来，这样是一个相对安全的一个设计理念的。台南市卫生局对这个代志嘛来问卫福部，卫福部是回应讲，这是每一个国家生产的隔离衫无同款，但是有符合国家标准。中央要进来，一定是有把关的啊，要不然他怎么敢给我们做第一线的人员来使用？但是可能是跟他们平常所买的用到的不一样，所以他们会认为说，好像品质上或者是在整个在穿脱上有差异啊。台南市卫生局嘛强调讲，即马隔离衫是有钱嘛无得买，中央会当发这批提供予各医疗院所来使用，已经是真无简单。材质虽然真薄，不过会当防水，功能性嘛完全无问题，请医护人员放心。记者综合报道。
因为中央流行疫情指挥中心已经明确指示讲，夜市、菜市上宽，拢都要开始管制人阵，无论打头家还是人客，嘴烟当中就挂好条。现部嘛有真侪咧煮食的打头甲饭刀啊，拢已经伫人客以下威胁透明的架帮，一位一位架互开，佮叫人毋通夹道做伙坐，有影是人人拢咧尽心抵挡病症继续活。暗时啊，应该是真热闹的夜市啊，即马受到疫情的影响，人嘛变啊真少。即马除了你去夜市啊，拢啊量体温，而且专程拢啊滴喙烟。熟悉的摊商嘛，家己加强防疫措施，伫咧用餐区域的位嘛架起架帮，嘛不会互民众夹到，降低感染的风险。不要给他订桌了，除非一家人有没有，我会留3张、4张大桌的。我们是第一次看到，对，第一次。对。毛摊商为了维护熟悉的商品去用污染。用透明的塑胶布把食品盖起来，民众要买的时阵才会掀起来。伫咧苗栗火车站后站的英仔夜市，是苗栗县内唯一合法登记管理的夜市啊。配合防疫，即摆限制入场的人数袂使超过500人。做了这个分流的措施，限制500人的人数在里面来活动。那如果有超过的时候，我们就会先禁止这个人员的进出。也希望说这个防疫的工作能够做到没有漏洞哈。苗栗市公所表示，夜市出入口原本有4个，即摆已经改做1个，而且伫咧出入口管制，夜市业绩月股已经落来差不多5成。部分的摊商因为有实体的店面，所以规气暂时摆到夜市来摆摊。虽然生意无好做，但是为了防疫，嘛今日会使请大家加配合。记者苗栗综合报道。台湾话艺术水阁好，国情解说2句啊，互你做参考。解说，解文说字。实在讲，夜市正的打头家讲起来手面趁食真辛苦，无限喜盐当伫咧摊，结果上界困难的，就是这上界基层，这店仔头家。国情看到心内也真正唔甘。夜市这是咱台湾全世界风行观光的特色呢。莫讲即马，40-50年前就迄个台湾歌，这国情今仔要甲你介绍，是名作词家叶俊麟所作词，陈中影作曲。老福州主唱，咧讲台湾点心、台湾小食单的歌谣，咱来听内底趣味的歌词。见面开嘴就讲欢迎恁大家来观光，由咱宝岛东西南北方，敢若有眼福嘛是无啥通，嘛着有食福，心情才会爽。食是福，做是乐，恁来食，我来做，赞的我拢甲恁报。咱食的点心，无论要食倒一项，食到喙齿会叮当。喙齿酷酷人，目睭阁会看人。咱知影讲，叶俊麟老师早前写互洪一峰所唱遐个歌，拢是真抒情，写出心内迄种的感情，男女间分离的情景。无论思慕的人，淡水无色，旧情绵绵，可怜鸾花再会吧。甚至是悲情的城市，拢是流传至今。结果唔知影讲，原来写互老祖唱，原来有即个遮趣味的歌词，讲台湾小食的点心档，啊，讲咱食的点心，无论要食倒一项，讲食到喙齿会叮当，喙齿酷酷人，敢有影？继续来甲听落去。见面叶俊麟老师写讲，重庆北路台北圆圈顶，爱食啥物随在你境，钱若要省，挂包面具烧卖临时穿。清洁卫生，莲子甜汤参灵影，顺沙大桥头花市街路顶，爱食啥物随在你境。钱若要用，暗浸冷虾赶紧掠来称。要食海鲜，高亢血浸干贝丁，滋阴补肾，枸杞放假清炖土灵。吼吼，你甲听，这歌词要写到句有才调讲，将夜市遮的菜味一条一条摆出来，毋但安尼哦，佮将咱台北上界出名的夜市，讲大桥头、花市街路顶、重庆北路、台北圆圈顶，隆重列名落去。叶俊麟老师实在讲究，实在技巧。佮有台北的夜市遮侪位，叶俊麟老师继续写，讲红烧溪麻真好用，真好用。紧来紧来，想要食好，钱莫省，钱莫省。祖师庙、龙山寺、台北是夜市。山珍海味满满是，若要省钱，肉鸡、咸梅、溜鱼、鸡肝钱；若要食甜，白果、冰糖、煮5年，紧来紧来。若要粗饱，鲜鱼面、鲜鱼面。台北虽是赞，中部下港搁较稀罕，请互我歇一个喘，下回则搁来开讲。实在
咧念歌、讲古、写歌词，拢有技巧啦。叶俊麟老师讲，台北虽是赞中部下港搁较稀罕，照国政安尼研究，落尾伊嘛无写对中部，无写对下港去呢。原因伫倒位？正就是作词家叶俊麟，伊本身就是家人，爱嫌洪一峰两个少年时就住伫三重埔，所以真正了解，真正彻底，拢嘛是台北的夜市，毋则有法度安尼一位一位尽量写互详细，尽量写互精彩。台湾的小吃摊，台湾夜市的点心。国政今日安尼小小甲你介绍，这条歌真趣味。嘛望讲咱遮夜市的头家，时机若好，咱尽量拍拼赚；时机若歹，咱加起紧加咧。政府来斗助战，咱就要赶紧渡过难关。讲到夜市，针对传统的菜市，带动病情消化的办法，经济部也已经有经台北市中正区的南门市场，搁有宁夏路的双连夜市啊，要当作全国示范的场所。早起南门市场的主题会嘛，正式宣布讲，过来甲市场内一寡本地有开放出入的小门先关起来，搁有所有人员体温嘛，拢着爱照起工，一日拢帮互功夫，帮互到。中会手上塞推车入来人门市场，未来这个出入口无搁再开放会关起来。为着防疫，人门市场早着要求摊贩拢爱挂喙罨，出入口拢有放感应式的酒精消毒机，就是避免人去吸着干仔。伫咧二楼食食用餐的所在，也有架房仔加强消毒，涂骹也有画线，希望民众伫咧排队的时阵会使保持社交距离。他们都很好了，连像他们在这边做生意人，每人都很守规矩，我觉得蛮好的。嘿，因为他们这边做的还蛮干净的，所以会比较放心。是。主题会透早向市长处提出第5波的管制措施，因为市场的范围真大，现场除了有人伫咧卖肉、卖鱼、南北杂货，也佫有点心、甲精品等等，所以敢若关2个出入口，其他出入口拢有进行人流管制。民众入来市场的时阵，一定拢爱挂喙罨，也爱磅体温。伫咧车道这部分，也有人伫遐顾替大家量体温。入口大概有7、8个，管制以后最大的入口大概只有3个，停车场入口1个，这样子，变成缩了一半，只是说做一个管制。我想说，因这个疫情中心的指示，我们做一个调整。我希望说这样做，虽然造成客户很多不方便，也提升我们这防疫能力。主题会表示，主题会相关拢是摊贩爱严格管制出入口，而且也希望政府会使加派款卡手来加斗3工。即阵台北市市场处已经伫咧进行面试，当地招新的临时工来协助应一寡故事。上紧伫咧即个拜六、礼拜日，新的管制措施就会使上路。记者综合报道。咱国来讲，目前全世界为着武汉肺炎的人数已经超过203万，治病过往也有13万外人。病情拖了上届食力的美国纽约州，当着下令讲，出入公共场所，每一个人决定喙罨拢要挂好掉。欧洲这头包含德国、意大利，治病人数已经有渐渐在降。政府也开始允准一个工厂和店头继续会当开业了。目前，伫全世界感染武汉肺炎人数已经超过203万，死亡超过13万人。加 WHO 无欢喜的美国已经又愿继续，确诊人数超过63万，死亡28000外人。东西区纽约州虽然最近几天的疫情有小可较缓和，不过州长古莫又愿无放松，已经下令自当地时间17开始，公共场所一定要挂喙罨。All people in public must have a mask or nose covering, mouth and nose covering, and they must wear it in a situation where you cannot or are not maintaining social distancing. 古莫讲，社交距离若无法度维持6英尺，也就是2公尺，就一定要挂喙罨，若无会被罚。伫欧洲部分，防疫表现一直拢正好的德国，总理梅克尔当地时间15宣布，后礼拜禁足令会松绑，有一寡店会当开始营业，学校也有期过个初时恢复上课，不过8个地进前又愿禁止大型活动。英国是讲，疫情就要越过高峰期，死亡人数会搁再增加，了后会有期会较缓和。不过目前要解除居家令也搁早，意大利一天新增加2667例，各创1个月来新低。政府已经开始准一寡企业复工。记者综合报道。
因为美国川普总统宣布讲，赞助世界卫生组织 WHO 的钱额暂时拢要冻点。WHO 这边嘛讲，望别国就要伸出援手斗3天来补这项。结果中国有影发声讲会提供2000万的美金。另外讲到 WHO 敢是藐视去年12月台湾咧经过武汉肺炎的病毒的人喂人这条带。WHO 的主任嘛讲，侦查都无几工，买手因也共款有甲全世界拢警告了。美国总统川普当地时间14日暂停对世界卫生组织的资金援助。WHO 第15回应讲，美国是 WHO 的好朋友，对这个决定感到遗憾。We regret the decision of the President of the United States to order a hold in funding to the World Health Organization. 秘书长谭德赛希望其他国家斗3天，也讲即马上重要的是阻止病毒挽救性命。同时讲，伫咧5月尾8日世界卫生大会，即马也无评定疫情讨论事项。有媒体记者伫现场问讲，台湾伫去年12月就警告病毒可能人传染予人。对这个问题，谭德赛是交予其他专家回答。In the first weeks of January, WHO was very, very clear. We alerted the world on January the 5th. WHO 强调，12月底时阵，武汉就发布将侪非典型肺炎的消息。最后，中国正式确认信息，也指出病毒伫1月初7才发现，已经几度变向各国分享资讯。WHO 公布伫分指南时阵，也讲到人传染予人的风险。台湾要加入 WHO 决定权伫咧会员国。对美国等 WHO 金援，中国再度表态挺 WHO。中方对美方宣布暂停资助世界卫生组织表示严重关切。中国强调，疫情严重的时阵，美国安尼先做会减弱 WHO 的能力，损害国际对抗疫情的合作，也讲会提供2000万美金予 WHO， 同时否认有安感消息，认为指控因无透明、无公开，是侮辱中国人民。联合国秘书长古特雷斯、非洲联盟加德国、法国也对美国的决定感到遗憾，讲 WHO 需要支持。记者综合报道。早起外交部宣布讲，等会继续销送100万袋喙烟予美国迄边。啊，美国要提供予咱30万领防护衫的原料，咱当嘛已经接到一半了。另外，讲起世界卫生组织 WHO 的官员，连台湾这个名都叫袂出嘴。外交部嘛表示讲，确实是真不满。台湾第二波人道援助行动将搁捐予美国100万片喙烟，有个16日会寄出。另外，伫台美防疫谈判关系的结果之下，台湾逐礼拜提供10万片的喙烟予美国，来换台湾30领防护衫的原料。外交部证实，有15万领的原料已经运到台湾。我的了解是，我们防护衣的原料已经有半数已经运抵台湾。台湾伫国际出手帮忙，也陆续国家支持台湾加入 WHO。外交部认为，这也再次凸显台湾加入的必要性甲急迫性，将继续争取今年台湾以观察员的身份参加 WHA 世界卫生大会。对 WHO 官员15避谈台湾意思，外交部表达强烈不满。中华民国台湾外交部，我们在此表达强烈的不满。WHO 我们呼吁他们应该要秉持中立、专业的立场。来真正的展现作为一个国际医卫领域的一个领导组织所应有的风范跟担当。德国15召开疫情简报记者会，德国政府发言人被问到台湾捐喙烟的代志，也避谈台湾，只讲感谢其他国家的帮忙。欧江安表示，台湾过去捌受真侪国家的帮忙，即马只是尽国际义务，无要求别个国家一定爱讲多谢。记者综合报道。咱再来讲，早起立法院的内政委员会针对3月时海巡署的巡逻船伫咧金门，去互搁落只中国的渔船包围，搁调工甲咱弄的案件伫咧讨论。有立委讲，这敢是中国的民兵调治要制造的冲突。海洋委员会李仲伟主任委员，伊是讲，交易所在这是突发性的事件，和民兵确实无牵连。啊，国防部嘛讲，目前还阁无法甲金门马祖这边中国有海上的民兵来布阵，毋过咱同款会提高警戒。几只中国渔船甲快艇，超过冲浪咱国执法的海巡署快艇，地属快艇的外部受损。联合立委提出这段海巡署3月间伫金门海峡执法遭到攻击画面，追问官员，这敢是中国的海上民兵超过于制造的无清楚地带冲突？我们看到这样子的冲撞行为，事实上是
对我们海巡弟兄来讲也是相当的危险哦。金门县政府的执法的团队要去捞这个越界捕鱼的这些大陆渔船所放的渔网，那我们海巡署去戒护，他们就看到我们要去把他的这个生财的工具把它这个没入。所以他们就采取了比较激烈的手段了。因为国防部智库国防安全研究院的报告指出，中国船只外界事件一直出现，凸显局部冲突可能性提悬。若讲类似事件伫敌对的势力操作之下，可能影响国家安全。内政委员会16要求海委会、国防部加国安局专案报告。真的引进海上民兵到金门海域呢？你们的措施是什么？将我们所掌握到所有海上的一些船舶，然后及时通报给海巡署。就3月16号金门事件，金门的指挥官全程掌握。实在很不愿意看到陈玉珍委员以后要回去变成那个金门这个防卫队的那个队员哈。在金马这个部分哈。从105年到109年3月份呢，总共发生的冲突案件总共有14件。国防部强调，会甲海巡署做好相关的准备。海委会强调，案发了后已经通知中国，中国已经将冲浪的渔船没收拆解，也强调中国运用海上民兵拢伫东海甲南海，目前金马海峡也无发现中国部署的海上民兵。记者综合报道。咱过来讲，国际货币基金组织警告讲，今年亚洲经济成长恐惊是60年来头一摆有发生冻点的情形。搁有近来国际石油的计数同款在落，纽约石油期货摔破20块，这是18年来上介低的时阵。学者嘛分析讲，因为病情咧探，到今年底进前，石油的计数恐惊还佫会继续落。美国4大指数倒落，即阵拖累着台股的表现。一透早开盘就落破100点，盘中上低来到10317点。不过盘中的落幅即阵无遐大。台股最主要是以电子股为主轴哈，如果说电子股的部分能够稳住的话，甚至也不排除今天指数下影线会拉得更长。受疫情影响，台股的表现即阵起落真大，不过也阁勉强经伫咧1万点以上。不过国际货币基金组织 IMF 就提出警告，认为今年亚洲的经济可能真早零成长，进入60年来经济头一摆拢无成长的状况。分析报告内底就指出，受到疫情的影响，即阵服务业也有主要出口的国家拢受到真大的冲击。国内经济学者就分析，亚洲各国的经济主要拢靠中间材，总讲疫情继续滚价，今年亚洲各国的经济表现恐惊无乐观。亚洲的这个相关的贸易都是以中间材这个贸易为主所以你看这个需求萎缩，基本上这个供应链也没有运转的动机啊。如果说基本上下半年还是相当疲弱的话，那亚洲其实乐观程度不高了。另外，国际油价继续伫咧落，纽约西德州中级原油的计数落破20块，落幅1.19%，创下18年来上介低的纪录。估计到今年年底，油价也会继续落。真讲继续落，全世界通货恐惊会救起。说现在的供给基本上呢搭不上这个需求的一个下滑的幅度。相较于去年的油价，这个年增率大概就是负的这个50% 左右，有这个通货紧缩的疑虑。学者分析，全世界经济受疫情影响，即阵拢无啥物成长，甚至是倒退路。那台湾经济的表现，就要看下半年出口的表现，是毋是真正亲像国际货币组织 IMF 所预测的负4%，也个有待观察。记者综合报道。这阵艺术甲文化界也去互武汉肺炎影响真重，有袂少舞台剧团演出，若毋是取消，无就是延期。来讲，纸风车文教基金会嘛表示讲，若到今年12月底病情咧传，无法度收煞，可能连因所主持立功甲纸风车遮尔大的剧团，恐惊也支持袂落去了。作业剧场开播，互表演者伫咧防疫期间，拄舞台行入去网络的世界，找找新的出路。因为受到疫情的冲击，真侪剧团的演出拢去互取消或者是延期，嘛互表演者的收入差不多拢无啊。现在很多在骑摩托车啊，做外送啊，大家也在想办法来这样子的面对这样子的疫情的状况，就是在没有收入的状况之下，纸风车返校日。纸风车返校日其实对我来讲真的是一个很大的尝试啦，所以它的核心价值还是要照顾表演艺术工作者。
抓风车剧团伫2月份开始取消70多场的演出，票房营收损失至少4000万。若是立功剧团的人间条件落，顶半年18场演出全面取消，等于讲超市2400万的票房收入消失。再加上厝税、人员薪水、仓库等等的固定开销，营运状况是暗动动。若是疫情到年底也未转好，敢会当考虑家立功甲抓风车剧团收掉。纸风车、绿光，然后它大概一个月的管销大概就是548万。本来预估是说大概到6月的状况。那如果说其实再下去，我们其实会撑不住。应该这样讲，我们其实向来对政府的补助，我们其实都心怀感谢。对，然后但是因为那个整个额度来讲，一次申请顶标是250万，那其实我一个月就是500多万。那我觉得那个我们本来就不应该光靠政府，本来就应该自己努力。那我们自己要评估说我们自己可以做到什么程度。疫情冲击到艺文产业，虽讲营运状况无啥好，不过抓风车也是伫咧3月份杀线顶剧场，而且推广1分钟的创意影片订购，若是日选第当得到3000块，目前累计收到超过200支的影片。若是全台湾某7个县市投入去支持，希望艺文工作者会当共同度过这个难关。记者综合报道。有影啦，一切都是真望病症赶紧收煞。中国医学专家上届新的研究嘛，发觉讲，冷气空调系统架落去，真有可能互带病毒的烂手飞愈远。因为年初广州市道一间餐厅发生3层规家口互相喂病的事件。咱国内医师嘛提醒讲，无通风的室内场所，冷气若有开，咱上好是毋通坐伤我风头的所在。新型冠状病毒正可能会透过空调水暖传播。中国广州有一间餐厅，今年初发生3件拄啊离一公尺。迄天暗时，A 家庭其中一个人出现发烧，去看医生了确诊。尾啊 B 家庭、C 家庭也拢有人确诊。研究人员怀疑是空调所造成的。对此，国内医生讲，若是有确诊者拍家掌或者是家扫，那呢空调的气流方向，就可能就是传播的关键。这些飞沫呢，会顺着风的方向来延长的更后面去，所以常常呢，你如果是有人刚好咳嗽打完这个飞沫呢，如果在有风的状况下，有时候可以吹到7、8公尺外都可能的。另外，中国科学家上新的研究也发现，降血压的药啊，敢若会当减缓动静血压的恶化。研究团队针对564个武汉肺炎患者做实验，发现使用血管中毒素转化酶抑制剂 ACEI， 或者是血管中毒素受体阻断剂 ARB 的高血压患者，较无容易有血压的并发症。不过，国内医生是保留态度，认为还佫需要更较侪临床的实例。现在比较发现说，在临床上比较还是有效果，还是以金氯喹宁跟所谓的日舒和甚至瑞德西韦等等这样药物，还是感觉上对病人是比较比较有帮助的。医生强调，目前只敢强氯喹宁加瑞德西韦2种药啊，被初步证实会当有效治疗武汉肺炎。其他药啊，也佫需要更较侪临床的试验。同时啊，建议民众伫咧密闭的空间开空调的时阵，尽可能莫坐伫咧风尾的所在。因为病毒若风一吹了，会拖了更较远。记者综合报道。来讲国际上已经有一寡研究咧指出讲，食薰的人若不幸去染着武汉肺炎，致使重症甚至死亡的可能性是无食薰的人的14倍。总共一句，这款风险佫比同款去患着武汉肺炎的老大人也较悬。武汉肺炎疫情伫咧全世界传了真紧，除了老大人，慢性病人是重症的高危险群。即卖有纪录片国际性的研究也证实，食薰的人伫咧感染新型冠状病毒了，产生重症加死亡率会当到无食薰的人的14倍。一旦你吸烟的话，你的肺部结构出现了问题，你的肺部表面结构整个被破坏，那这个病毒容易进入到你的肺部，那加上你的免疫力也降低，所以这个很容易从上呼吸道进行到下呼吸道，病毒的数目在你的肺部里面就会快速的增加，造成一个重症。医生讲，自过去各项临床研究就知影，薰内面的尼古丁会经由细胞吸收，透过血液传送到规身躯北内器官，长期落来也会造成规身躯发炎、慢性气病。而且无论是倒一种薰草，或者是用电子薰，若是去感染着武汉肺炎，治疗效果会较歹，同时病也较袂容易好。尤其伫疫情这么遮尔扩大的时阵，食薰经过
嘴甲手传播病毒的危险性也会提悬。因为很多传染途径是从手跟口鼻的接触，那你也不可能一天洗30-40次的手哈。那吸烟者一定要很注意，在这个疫情期间呢，实在是最好的戒烟期间。学者讲，烟害防治加戒烟虽然是以前常常讲的，不过真侪食烟的人可能拢无伫咧注意。即马面对着武汉肺炎疫情威胁的同时，戒烟更加能看出伊个急迫性。记者综合报道。倒转来讲，行政院农委会公告讲，开放予农民徛名注文肥料，政府会倒补贴淡薄仔开销。不过，但是讲未公告进前所注文的无准算，就要搁重新登记一摆。拄等这站嘉义县，稻仔拢伫咧抽税咯，肥料尽用就是用即阵。农委会这款说明，有影嘛，互一直咧等无肥料的农民感觉真不满。农民摕着转作单来农会登记买肥料，农会嘛用转作单来确认种植的面积，避免囤货真好。农委会宣布买肥料，即摆用实名制政策，要互大家拢买会到。但是进前预交过，就无准算要重新登记，互看咧要用肥料的农民相当的烦恼。无喺南部一直问啊，朋友拜托一直问看因有3包5包，来请转来啊。过期登记就无，搁爱登记，登记3礼拜搁无啊。你也是用来搁等3礼拜。未来这切啊都要挂，初岁期你无高龄加的肥料落，伊个水吼作细水的嘛，这种会比病虫害，搁比迄个天然灾搁较严重。嘉义县太保市农会表示，太保种切啊面积大约是1600公顷，今年收耕的状况比去年少，所以肥料的需求嘛因此来增加。工作人员已经用进前登记的资料，重新替农民申请，希望协助农民能赶紧摕到肥料。那现在请农民放心啊，因为农委会主委也以乌纱帽来堵住了，然后还没有登记的赶快来登记，大概这1个星期就会有肥料的供货了。有农民表示，肥料的补助对因来讲不是重点，会用赶紧摕到肥料较要紧。伊嘛希望相关单位会用先针对当日抽税的关系先做安排，莫互全国做伙买，才会当一步一步解决缺肥料的问题。记者林伟霆嘉义报道。咱换来看台东县达仁乡南电村，才有国内头一搭民间所去设的火箭发射场。啊，不过因为土地是农业用地，当有立委要求台湾电力公司，就要直接甲因断电。甚至台东县议会后议员讲，这项当初时，政府甲南树人骗讲要去罐头工厂，结果煞去囤核能发电的废料，有啥无共？总是台东县政府嘛讲已经有照法律行，甲对方罚金，嘛要求就要赶紧改善咯。振兴太空科技公司伫咧台东县南电村一个溪仔边的饲虾仔场起火箭发射场，2月13头一届试射，不过因为天气无好，暂停发射的停事。当时还阁要发射火箭，目前还未定案。不过最近火箭发射场起伫咧农地顶悬合法性的问题，互中央甲地方的民意机关引起讨论。立委已经要求台电爱甲发射场断电。台东县议会议员嘛烦恼讲，敢会亲像当初南苏放核废料的所在，用罐头工厂的名义欺骗人民就地合法，要求政府爱有所作为。养虾养到最后，给大家感觉真的很香。它不是在养虾，它在养火箭。为什么不让这个事件立即停止呢？已经要发射了，大家再来做讨论，跟当时的核废料是完全一模一样的。台东县政府强调，县府曾知影火箭发射场的用地无符合标准，到今已经连续开5张的罚单，拢总罚款86万，嘛要求地主伫咧4月底进前爱开放农地农用。不过，若要采取更较强制的措施，爱等中央法规较明确了，才会当介入。有一些措施执行可能会有一些后遗症，所以原则上我们还是会等中央目的士官机关确认。南电火箭发射场是头一届民间家己起的，不过国内相关的规范还阁未附制定。未来振兴太空科技公司敢要阁会当使用这个发射场，变数真大。也若振兴太空科技公司是表示无要阁回应相关的问题。记者综合报道。来关心咱各地方的环境，早起有环保团体出面指控讲，中国石油进前伫咧桃园关塘遮建设天然气接收站的工程，发生工作的船只去破坏着天然的海草礁，阁有保育类的珊瑚，结果过卡身，中油阁甲迄只船拖离开，根本就是要消灭证据。啊，证人也去到法务部陈情，要求桃园地检署当着爱查明事实。
环保团体、学者甲相关单位来到第3天然气接收站施工的地点现勘，退掉了后，原本深色的海草搭补起来，但过来的所在风挂掉，色相对变较浅。中油表示，意外造成锁压断气，工作船安尼来扫动，但并无造成破坏。不过，环团指控唔闹破坏，工作船嘛已经互拖走，根本是消灭证据。这个是肇逃。如果当时发生的时候他就没有通报，现在又偷偷的把船开走，我们认为这个是非常恶劣的行为。勘探现场更加发现，珍贵的保育类动物柴山多杯孔酸蛾嘛互挂毒，相片显示倒边酸蛾还有触角，这边线顶存打体，这已经违反野保法。只要你动到1级保育类动物，按照野保法的规定，就是有刑事责任，我们一定会告发。中油表示，这是一件意外事件，强调并无破坏。有关工作船脱离现场，绝对不是消灭证据。这个都可以在退潮的时候可以看得到嘛，跟这个船机本身脱离现场应该没有太直接的关系啦。环团计算，海草礁受损害面积达到0.5公顷。当日嘛来到现场的海保署表示，搁咧估算当中，是不是破坏到柴山多杯孔酸螺，这2天会有结果。我们现在正拿以前的资料在比对当中。那初步来讲，就是海保署这边，你们会认定藻礁受到破坏吗？藻礁确实有受到损伤啊。会在环保团体来到法务部进前，希望中央会当协助汤圆地检署来侦办这个案件。有关后续，环保署表示，若经过海保署确认破坏环境生态，会直接要求中油提出环境应用对策，但初步评估也无到重大破坏程度，所以无达到停工的要件。记者林曾志成、张公忠台北报道。汤看完，咱来看新竹。新竹县新丰乡的沿海过去20冬，拢有人车有害事业废弃物来遮拼。外界嘛讲，这座是上界毒的海岸线。近来2冬清理到单已经完成，结果统计起来，清出有害事业废弃物拢总有13000几吨。刷落去遮的削减时器，提供不少人士继续车本数来乌白拼。为天空顶看落去，过去的海岸线规个拢是去人偷盗有毒的事业废弃物，某遮的地区去外界称为上毒的海岸线。附近的生态更加是去人严重破坏。新竹新丰沿海在经过2年多程度的工作，正看到只剩一寡一般的粪扫，真无简单叫遮的海岸线有希望洗清掉上毒的臭名。真的花了不少心力把它清完，所以接下来我们会跟环保局有一个计划，在新丰这个沿线大概都会装置摄影机，然后会远距遥控，所以在不法的业者不要在这个还想说可以有偷盗的机会。除了清除废弃物的工作以外，未来可以针对附近海域的部分规划美化工程以及生态保育的工作，希望后者的区域尽早恢复的清气。来做一些这个海洋生物的复育的工作，希望这个把这个地方当作复育的一个基地，希望能够达到一个干净的海岸线、干净的海洋，然后能够鼓励我们的同胞来亲近海洋，来运用海洋。因为附近我军事管制的区域，较未受到外界干扰，非常适合做保育的基地。若是未来保育工作顺利，有机会为地方生态带来更较侪多样性。记者张君豪新竹报道。咱话来讲，昨暗8点，屏东垦丁的海面，叶陵第3厂出海口遮有真侪款酸蛾开始放卵，一目呢粉红色的酸蛾卵充满海底，有影壮观。有正百个畅水的人客伫现场咧看，嘛赞叹讲大自然确实神奇。会当看到菊酸湖顶悬一粒一粒粉红色的，敢若珍珠共款的物件，一日的时间飞出去，飞伫咧海面，侪清的海水内底，会当看到真侪粉红色的，亲像珍珠的物件，伫遮飞来飞去。时间就是农历的3月23的前后。是它大量产卵的最佳时机啊，都很感动啊，因为我已经看30几年了。
这几年风台较少，加上生态环境保育的成果袂歹，酸蚵生长的情形是愈来愈好。为10时开始，这几天到后个月15，是酸蚵生卵的时期，真侪创水味的人，拢穿几套的装备，伫咧暗时落去海里看酸蚵生卵的情形。珊瑚是很有趣的生物，它有雌雄同体的物种，也有雌雄异体的。然后雌雄异体的话，它就是同时排放精跟卵，同样在一个时间集体产精产卵，然后才能让那个受精率增加。学者提醒，创水味落去看的时阵，千万唔通踏到酸蚵，踮伫边仔欣赏就好。垦丁国家公园管理处表示，伫咧暗时创水味的时间，敢若到暗时10点。若是要延长，会记得爱申请，若无会收到3000块的罚单。记者综合报道。海底景致看完，咱来看花栽。来讲近来国内外兰花展览，若毋是取消，就是延期。兰花外销已经减70%超过。台湾兰花产业联盟发展协会，因当嘛甲原底要外销，这枝枝卡卡的兰花拢总摆出来，欢迎民众去欣赏。花农嘛，趁小月研究新品种的种植、生产标准作业的流程，就是望景气赶紧会当复原。今年受到武汉肺炎疫情的影响，英国、加拿大等等国内外的兰花展览，唔是取消就是延长。外销的订单原定一年300万张，2月以来减少70%以上。因为最近也受到这个疫情的影响，所以变成国际兰展有取消。那国外有一些相对的一些国际兰展也被迫取消，所以相对间接我们那个订单也是很多兰友的花都没办法做外销。台湾兰花产业联盟发展协会的理事长吴必昌表示，伊规期甲这花拢摆出来，让民众来欣赏。古花14个花蕊模样真奇卡，其中吴必昌培育出一种兰花之王加德利亚兰。吴必昌去年入选8大青龙，加德利亚兰就是伊的成果之一。这款兰花一年开2摆，花期大约有3礼拜，是最野蜜各大花芳。进前去国外参加展览，都真受欢迎。那加德利亚兰就是说，我们缘由是因为我们去国外参展之后需要有订单，有接到订单，可是我们没有货可以去外销。那没有货外销，主要原因就是说我们全台各地种植加德利亚兰的品质和它的规格不一，所以变成说我必须要去做一个示范的温室，然后制成一个加德利亚兰生产的 SOP。伫即阵疫情小月，伊嘛正拍拼咧推出新的品种，甲研究量产的方法，为后一波景气来的时阵做准备。伊兰花园有带牛鳞香的兰花等等特殊的品种，嘛正欢迎民众趁即阵来欣赏。记者综合报道。兰花看完，咱来看莲雾。来讲，屏东嘉东35岁青年农民杨志强，伊伫咧今年全国种莲雾的比赛得到新选组的头1名，阁有屏东县专冠的银牌。杨先生也用网络行销成功拍出家己莲雾的牌子，有影是人讲年纪轻轻都有一把好功夫。当咧园里无用检查莲雾的状况，这是屏东嘉东的莲雾农杨志强。几当前因为老爸身体出状况，伊转辞掉原本的工课，回去故乡种莲雾。想袂到愈种愈好，竟然阁得到全国冠军。莲雾算技术门槛非常高的作物，除了投入大量的人力跟技术以外，我们最重要的是，我们尽量以草生栽培方式下去做。杨志强讲，家己也是拼死下功夫才种出甜阁脆的莲雾，用技术和品质证明家己的实力。伊认为得奖的关键应该是因为有机的药肥和嘉东遮天然的环境。我们这里其实天然环境非常的好，地力跟肥力都非常的佳，有机质的方面很多都是我们自己自制的易肥。我们像天然的大豆下去磨的豆浆跟鸡蛋，还有牛奶，我们下去做发酵。杨志强表示，用网络来行销农产品，创立家己的品牌，嘛是希望鼓励更较侪少年农民同齐来种莲雾，互好的技术通传承落去，嘛互人客通买到上界新鲜佮好食的莲雾。记者综合报道。咱落来看台南市山上水稻博物馆的园区，进前有收留一只流浪狗，网络顶头众人嘛甲伊号名，讲叫做园长。结果当园长接受台南市动保处训练了后，真正倒转来园区。文化局特别替伊办一个就职的典礼。台南市园委体市长阁讲，这个园长年底嘛就要拍考绩哦。看伊安尼吼，
这只看起来真怪的狗仔身份证特殊，伊是台南山上水稻博物馆的园长。经过侪日的基本训练，市长黄伟哲亲身家穿园长的狗仔来修正。虽然园长看起来真紧张，不过市长讲欢喜有伊的加入，唔但正做水稻博物馆的外交牌，嘛代表园区打造对动物友善的环境。我们收留园长而且这跟园长互动，一方面跟游客互动，一方面也是一个动保的一个活招牌。其实园长原本是一只流浪狗，有一天走来水稻博物馆了后，就赶袂走。官方寻求网友的意见，最后决定把伊留落来。园长的任务就是保护园区，甲游客佚佗。市长黄伟哲阁真趣味讲，园长是市府的一份子，嘛要接受年尾的科学评定。加入成为台南市政府团队的一员，我们也对他进行年终考绩考核。如果做得很好的话，我们饲料一定会加料。动保处长吴明斌表示，园长是台南市第一只形象犬，以后就会伫园区内底甲游客互动。另外，水稻园区内底嘛提供宠物推车，让主人会当轻松带家己的动物宝贝踅园区。若是宠物无落地，希望大家拢会当生甲真欢喜。记者综合报道。咱话来讲，一当前法国巴黎圣母院起火秀昨暗，圣母院的楼尾顶钟声开始弹，这就是要甲当地咧含武汉肺炎车病遐医护人员致敬。法国的总统马克龙嘛，搁再一摆讲，伊会伫咧5栋内重建巴黎圣母院。巴黎圣母院有一个要13栋遐重的艾曼纽的大钟，是1686年太阳王路易10世所下令来设的。334年来，法国所有的重大时刻，这座大钟拢有参加。15了后，也就是圣母院火灾了后满1年的日子，艾曼纽的大钟的钟声伫咧暗时8点响起来。自从一波大流行，全国进入大封锁以来，法国人拢伫这个时间点，就伫家己头门或者是装病，替医护人员鼓励加油。Notre-Dame, c'est le cœur de Paris. C'est le cœur de la France. Et c'est normal qu'elle puisse s'exprimer ce soir à l'occasion de ce triste anniversaire, mais à l'occasion aussi pour dire notre espérance. L'espérance auprès de toutes ces familles qui souffrent, qui ont perdu un être cher, l'espérance auprès de tous ces médecins qui se donnent sans compter et qui s'épuisent. Mais c'est important que je sois là avec eux pour applaudir et faire sonner ce bourdon. 法国总统马克龙15日官方推特发表一段影片，佮一概强调讲要伫5年以来完成圣母院重建的保证。马克龙表示，圣母院的恢复代表法国人的韧性佮克服困难的能力。这项由全世界34万的企业团体佮个人，关超过9亿欧元所进行的重建工程，头期先是厝顶300栋的原地咧火灾内底油气，引起中毒危机，转来停工。赶来佮因为强烈暴风影响进度，即马佮因为疾病流行，转来停止施工。感谢当如期赶伫咧2024巴黎奥运进前完工，外界有真侪看法。Bien sûr, le chantier est en suspens en ce moment du fait de la crise sanitaire, mais il redémarrera dès que ce sera possible. Je ne crois pas que l'attentisme, le désarroi soit une réponse au défi du temps. 5在音乐家甲歌手家伫家己厝内演奏巴哈圣约翰秀来克真有名一段组成献予圣母院的影片。圣母院的唱诗班嘛，伫咧英国指挥家霍华德古德的带领之下，伫即个大家拢必须踮伫厝内时阵，用同款的方式伫厝内献唱，也好华视我的无人这首诗歌。记者综合报道。倒转来看国内，目前有真侪学校拢咧推动智慧科技的教学。台中市教育局今嘛特别举办机器人学习车去学校巡回活动，这就是要让学生囡仔现场看讲机械手骨安怎样作用，甚至也有让学生家己出手操作。实在讲，这款机会有影真宝贵。甲抗白插片啊放入去了后，机械手骨结合感测器、人工智慧，也有无人所上大，精准判断物件的色水、形体，也有位置，进行镭射雕刻的作业。台中市教育局最近派这台机器人巡回车伫咧校园巡回展示，小学学生拢抢要看，因为伊毋若宣告工业4.0的世代已经来啊，更较互学生透过实际的操作，认捌智慧科技。觉得很新奇，因为这些之前都没有看过。个人在学校社团就还蛮喜欢这个系列的课程啊，今天又有这个机会可以参加这个课程，我就觉得
非常荣幸。运用网络技术连接电脑和数位系统，佮甲虚甲实两个系统结合起来，互机组伫咧大环境内底收集大数据，即时监控、沟通、排除故障，提升独立自主运作的能力，达到全面智慧化生产的目标。高中老师认为，工业科技的知识应该自细汉就爱定根。除了这几所本身的学校以外呢，我们也会请在那个货柜的定点的邻近的国中的学校来一起让我们的一个学生来这边做一个体验。这边机械手骨巡回车的教学重点，以技术管理加上实际的操作，每次给学生应用智慧机械的思考，也掌握这阵机器人相关的设备，提升应对科技的创作力。记者综合报道。下半部气温悬啊低，各地头的资料，咱就来看详细。北部22度到30度，中部23度到30度，南部25度到31度，东部22度到28度，金马平湖17度到27度。感谢你收看今日公视台语台下晡新闻，我是郭国正，本人明仔晡3点咱再会，多谢你。